太窄了吧！自驾来海南，我们都需要准备哪些事儿呢？首先，第一个，我们先找到这个公众号“琼州海峡轮渡管家”，在这边有个航班服务，船票预订，选择从这个，你看从哪个港口进？我们是从这个熊港到海口的，选择票类。如果我们是小轿车的话，可以看一下这个选项，然后正常选嘛，然后看这个航班的班次，买你这个多张票。不建议提前买啊，如果不是特别火爆的日期呢，建议就是比如说快到了进场。离这边比较近的时候，可能剩了2-3公里左右的时候再进行买票，因为票的话非常多，车的话一次基本应该是370多，我们一共一辆车2个人，算司机一共是857元。它分这个新能源还有已预约的燃油车，未预约的话也是排队。海关检查啊，登船泊位啊，人生啊总是有分分合合。司机跟乘客必须得分道扬镳了，再见了，小刘。以后再见。以后再见。这船也大。看那个大彩虹，那边大的啊，跟着我脚步探一看。这是第2个塔，大小都差不多。上面是不让上。这个船那么开，咱们这么走还有点晕呢啊，有点像那个机场的那个传送带。来带大家看看船尾啊！哎呦我，这船太大了！你看下边都是车，哎呀，还有带桨板的呢，看，我也想整个这玩意儿。哎呦我，你看这管闸挺漂亮啊！来，你看看。晚上可以看到夕阳，路超美，它的阳光一打，哎，我自己的眼睛都感觉超帅。6点半这次航班可以看到日落，大家也是在5点看到我们日落。将到海口了，咱们一会儿修车。我感觉这个买船这个点儿很重要啊，看看日出了，还得看看日落。这晚霞的万丈霞光真的太美了，那应该是旅程中最美的一个行程。开车的先下去，拿车钥匙验证是不是司机。这也太窄了吧，我这都过不去。家庭那个老窄了，哎呦我的妈呀！哎，太难了。对了，还有个事儿要提醒大家，开车进海南之前一定要把油箱先加满啊，因为海南的油比较贵，它含高速费。海南的油价好像是9块多。